今天小编要来制作两种口味的元气饭团。先来制作黑糖蜜味噌烤饭团，依序加入调味料后搅拌均匀，使用保鲜膜制作三角形的饭团，将表面煎到焦黄定型，涂上黑糖蜜味噌酱，撒上白芝麻，黑糖蜜味噌烤饭团就完成咯。接着制作香松鲑鱼饭团，先将鲑鱼煎熟剥碎，白饭中加入香松和鲑鱼，搅拌均匀，再用保鲜膜将饭团捏成圆球形状，最后粘上海苔片，两种口味的元气饭团就完成咯，一起来试试。